啊，各位校园，咱上课啊！哦，啊，请起立。今日阿姐，啊，咱在座各位同心哈，各位同心，大家安怎哈？各位同心，大家早哈！啊，咱今仔日啊，接下来这节呢，咱主要来要讲台湾语文哈，来做一寡小解哈。啊啊，咱这礼拜呢，啊，咱这届时间差八十分钟的时间哈，所以咱用我尽量用较浓缩的方式来做一寡小解哈，针对台湾语文呢，甲教育台湾话的这个议题哈。啊，最近拄啊好这个包括钓鱼台啦，还是讲南海这些岛屿哈。啊，有一寡纠纷啦，哈啊，当然中国嘛讲迄因下啦，吼啊，即、這个啊，那针对南海呢，当然南海真侪国家，包括越南啦，吼、啊，也是讲菲律宾、马来西亚嘛，讲迄一部分的岛屿嘛是因下，哈啊，到底是安怎呢？哦啊，即即卖最近即个媒体嘛，定咧报啦，吼啊，尤其我前拄啊，敢若顶礼拜呢，看一寡即个较中国派的媒体。哦，啊，伊嘛伫遐讲着呢，吼、哦，讲到即摆中国吼，偌厉害拄偌厉害，啊，武器偌好，吼、哦，甚至呢，进前呢，吼、哦，差不多60年代、70年代时阵呢，哦，啊，中国发动对周边的国家的一寡战争的，逐场都拢赢，哦，我想奇怪，敢有逐场拢赢？哦，其他我毋知啦，但是至少越南这部分吼、哦，我阁小可加敢了解一寡呢，吼、哦，啊，迄台呢，迄台较中国台呢。伊嘛伫遐讲吼，啊，像这1979年呢，所谓的中越的战争呢，啊，甲越南拍甲足厉，厉厉当当吼，拍甲足凄惨的咧。我想奇怪，敢若甲我看的，我所了解的，敢若无啥共咧，而且媒体拢黑白讲咧吼。啊，即、這个像咱即摆看的吼，这是1979年呢，越南甲中国吼，伊一挂边界的战争。哦，啊，即、这个郑秋平，这是友谊关哈、哦，是中国甲越南边界一个关口哈、哦。啊，迄当时呢，真侪中国兵哈、哦，为遮经过呢，哇，迄摆啊，出死的滚转去啊。啊，啊，这毋是我家己讲的哈、哦，这是包括我进前伫越南做调查的时阵，啊，嘛有迄当时一挂越南的留学生吼，因家己嘛有咧讲啊，讲因以前的听老爸老母、阿公阿嬷迄代咧讲呢。哦，尤其伊迄足侪中国留学生拢广西来的嘛，伊拄仔拢是伫边界附近尔。伊讲哦，啊以前先听爸母啦，哦、阿公阿妈咧讲，阮细汉的时阵呢，啊迄当时咧拍战争的时阵呢，几啊万的几台一台一台的车吼、哦，载兵过越南要烧战的，啊结果咧倒来咧，拢几台车嘛是搁载倒来啊，但是拢倒的倒来，啊拢死的倒来，啊尾啊呢？当我倒去甲查一寡人较外国吼、较客观的第三者的一寡相关的资料啦，哦，啊，尾仔才发现讲吼，啊，迄当时中国本来想讲吼，要教训一下即个越南的，想讲三工吼、哦，免三工就要甲越南拍落来安尼，结果拍一个月阁拍袂落来，啊，尾仔只好讲，啊，我着达成咧，即个处罚吼、惩罚着即个越南的即、這个的即目的呢。所以呢，我就要收兵啦，吼、哦！啊，其实是无才调拍落来啦，啊，为什么？迄当时79年的时阵，咱越南拄啊好，即个战争结束吼、哦，结束无偌久，无几冬啦，吼、哦！1975年以后，南北越统一了，就较无战争啊，啊，南北分裂是不是嘛咧战？包括甲美国吼，也、哦、是讲甲其他的一寡国家嘛拢咧战吼。啊，所以迄当时因越南还阁真有战争的经验呢，吼、哦！啊，等倒相对来讲呢，越南迄、那个中国是较无经验嘛，吼、哦！所以迄场呢，并无像迄当时邓小平呢，本来想的哦，短短无几工就要甲越南摕落来，吼、哦！啊，迄当时死伤呢，当然双方拢有啦，吼、哦！包括中国、越南拢有死伤啦，吼、哦！中国迄部分呢，死伤超60000啦，吼、哦！这是根据外国的一寡。即、这个研究的资料的即、这个的资讯，超60000的吼。啊，咱即摆看了像这呢，这是迄当时呢，中国的即、这个诶，等于火箭筒吼，啊用俘虏，迄个越南俘虏吼，啊即摆展览伫越南的即个博物馆内底。啊，也就是讲呢，中国拢想讲啊，周边的国家啦吼，啊，譬如讲像越南的，看咱好欺负呢，结果呢，迄遐呾踢着铁棒啊，吼，
啊，这是呐，中国人拢上爱安尼呐。其实也无三两步起来，啊，着急甲一只呐，比如甲伊狗共款吼，拄着火车着一直咧吠咧，吼、哦，啊伊也无想讲伊实力家己是偌济，啊，即摆情形其实嘛是安尼啦，哦。啊，像这是即个越南迄边吼，即、這个含中国吼、哦、战争诶时阵一寡相片吼。啊，咱一开始咧讲越南咧吼，啊，当然咱等下回转来到咱台湾吼、哦，为啥要用越南来做咧呢？吼、哦，当然咱周边国家除了越南之外，韩国嘛是一个真好，咱当学习诶一个地啦吼、哦。就讲即个过去咧，拢受着中国诶统治，还是讲受着中国影响吼、哦，还是讲受着中国诶糟蹋。一只周边的国家，特别是越南，也是韩国呢。吼、哦，啊，因是要安，因尾啊是安怎家己的语言、甲文化，甲不但甲抢救倒来，搁甲发扬光大。我想这是咱值得一个参考的吼。尤其譬如讲像越南，哎、像讲这个韩国呢，吼、哦，最近讲啊，这个什么江南 style 吼、哦，啊，讲真清啦吼、哦，啊，一个。顶个一个少年的阿叔啊，迄种型的吼，啊，着生得歹歹啊，啊嘛比我搁较大块，吼、哦，啊，但是足清的，讲几若亿，全世界几若亿的人伫甲看咧吼、哦。类似这啦吼，着讲韩国即几年来，人个演艺界、人个电视啦吼、哦、歌曲啦，唱全世界咧，是安怎来安尼？但是各位爱知影，伫1945年以前，韩国话其实嘛是互看无起的呢。甚至伫古早诶时阵，因韩国人家己嘛看无起家己诶韩文呢。迄韩国字啊，咱即摆看迄圈圈叉叉迄啊，迄伫古早时因家己嘛看无起诶呢。哦，因正式用韩文韩语呢，正做因诶即个官方语文，是甲1948年以后因独立了，才开始用呢。才几十冬尔呢，60几冬尔呢。但是咱今仔日变甲安尼吼，韩文甲韩国话变甲唱甲抓袂调咧。哦。啊，所以到底人为啥会当安尼？上基本上关键就是人无放弃家己的母语啦，无放弃家己的母语，哦，对家己的语言文化有信心呢，无像咱台湾人咧，哦，啊，1945年以后来，哦，中国人来叫咱学北京话，啊，咱就真正遐乖啊，听伊北京话呢，啊，甚至即摆足侪少年辈嘛，甲家己的母语，哦，包括台语、客语，啊，像原住民的族语呢，甲家己的母语拢敢放不记啊。啊，这是较可惜吼。啊，对啊，这个除了韩国，当然另外一个就是越南吼。啊，当然有的人想啊，越南这经济较落后的国家，有啥物通去学习的？哦，人讲这嫌，反正讲来难嫌吼，一个囝就嫌啦，吼，唔免讲介大粒的。哦，啊，这越南虽然讲过去伊的这经济发展唔是介好啦吼，但是这二十冬来呢，人经济嘛开始咧发展啦，即摆平均呢一冬的这个。这个成长率嘛，差不多7-8%左右呢。啊，咱台湾呢，台湾的成长率偌济？哦，越南人即摆经济的成长率嘛真紧啊。哦，迄进程是因为战争的关系，哦，所以因呾经济发展较慢。但是这二十冬来，因都无战争啊，嘛开始咧发展的时阵呢，诶，即摆嘛真闹热呢。尤其咱即摆台湾讲找无头路，足济等到台湾人爱换走去东南亚找头路安尼。哦，你看像最近你讲啥物去澳洲拍工，哦，我嘛学生走去澳洲拍工咧，吼，哦，啊，其实就是换一个角度嘛，等于是一种抬头啊，哦，台湾人去外国做劳工啊，哦，啊，所以这个越南呢，咱等下来小可讲一下越南的地吼，啊，越南其实嘛是值得咱参考啦，吼，哦，啊，咱即摆就来讲这个越南的部分吼，啊，要讲越南的部分呢，当然咱嘛要先了解讲吼，越南是安怎？会甲因家己的母语留落来，甚至呢，佮即个汉字换掉换做罗马字。过去越南嘛是用汉字，用超2000冬的时间吼。啊，尾啊呢，到1945年以后，因规个拢甲换做罗马字化。哦，啊，为虾米换做罗马字化？吼，啊，这当然得甲近代即个历史背景嘛有关系吼。啊，咱即摆来看一下吼，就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呢。哦，我想咱大多数，包括咱以前读册拢知影，啊，国民党拢甲咱教讲，啊，着根据开罗宣言，啊，所以台湾着回归中国嘛，啊，当然这是国民党家己的讲法啦，啊，认真讲敢是安尼，当然嘛毋是，哦，我想咱有上过咱林秘书长的课，吼，有上过其他的人的课，都拢知，1945年是根据开罗宣言，毋是啊，是麦克阿瑟，吼，联军的统帅麦克阿瑟呢，哦。
要求蒋介石代表联军来台湾，以及去越南。北纬十六度以上的越南嘛是由蒋介石代表联军来接收呢。是后壁这段呢，咱嘛拢唔知。咱过去敢知哦，啊，都其实蒋介石是马格尔斯要求来台湾尔。哦，但是到后壁去越南的嘛拢唔知。啊，这我以前嘛拢唔知。是我几啊当前，差不多十当前呢，我去越南做调查的时阵吼，拄到一个越南的老兵。啊，听伊讲了呢，哦，因为伊亲身见证过迄个蒋介石派军队去占领越南迄件代志，甚至伊阁有写一个小说吼，叫《哈内国队》，我的河内内底呢，有一段诶剧情，就是讲遐个故事呢。啊，蒋介石军队去到越南发生啥物代志？啊，尾啊，伊个军队是安怎去互赶走？诶，我着真有趣味啊咧，啊，我伫遮着要讲来吼，甲大。甲咱大家吼，同心咧，再做一寡分享吼。咱大声来看这个地图，这是越南的地图吼。这个，伫这个1945年8月15日，日本天皇正式宣布投降啊，向联军这个投降进前咧，这个越南的等于是国父啦哈，胡志明咧，伊其实就听到风声，吼，啊，伊就开始咧策动咧准备啊啦。准备安怎？准备趁日本啊战败投降的时阵呢，要踮全国发动起义，啊、哦，通去建立伊的这个政权就对啊。所以呢，当天皇日本天皇正式投降了呢，伊真正就发动所有的八月革命啊、哦。啊，伫短短两礼拜呢，啊、哦，两礼拜之间呢，咱即摆看这一点一点，这就是伊起义成功，差不多是全越南较大的城市拢互占起来就对啊。啊！为什么伊下手遐猛烈呢？因为伊知影日本天皇若投降了呢，有可能联军会指派蒋介石来越南接受日本军的投降啊！因为这风声伊拢知影，因为胡志明甲越南诶，甲、这个美国啦、法国迄边的诶，这关系拢真好啊，所以伊早就知影吼，伊在咧准备吼。啊，果然无错呢，真正这个。马克思呢后来要求蒋介石代表联军呢爱去越南接受啊、哦，接受日本军的投降啊、哦。啊，所以呢，伊赶紧呢，伊发动起义，胡志明发动起义了，伊就随安怎呢，组成越南的临时政府啊。伫、哦、8月16日随做越南临时政府，过来起义成功了，伊9月7日随紧宣布越南独立。啊，当然，伊一开始宣布先是无任何国家甲承认啦，一直爱到超过5年后。叫人承认吼，但是伊嘛是照常爱安尼做。为什么伊要安尼做？各位想看嘛咧？哪总讲无安尼做会发生会安怎？伊若无发动起义，无紧宣布越南临时政府紧成立，蒋介石的军队若去未，甲规个越南占起来了，你有法度发言权无？你有讲话管道无？无啦。到时蒋介石就讲啊，这自古以来越南就是中国不可分割一部分。就甲你讲，我中华民国，哈、哦，包含越南省，诶、欸，有可能哦，这是有可能的。迄当时蒋介石就是暗算要霸占越南嘛，所以好佳哉，胡志明知影，知影着伊野心。啊，为什么胡志明会知影呢？哦，这讲起来嘛话头长，但是咱简单讲一下，就是讲因祸得福啦。因为呢，胡志明呢，较早期的时候捌去中国哈，哎呦，蒋介石的部下掠起来关啦，迄个。中国国民党了，爱关伫广西超一冬啊！爱关伫遐时，伊嘛写一本真有名的日记吼，叫做迄个《狱中日记》《狱中日记》吼，《狱中日记》。伊就是予中国国民党了爱关的时阵嘞，伊伫夹夹内底所写的吼。啊，所以伊予了爱关，所以伊对这个中国的局势，包括迄当时的中国国民党，也是中国共产党嘞，拢真清楚。因知影迄领中国人来夹夹内底咧想啥，哦。啊、所以呢，伊对这個中国局势真了解吼，所以伊就知影讲，哎、欸，这蒋介石若占领越南吼，这真危险。啊，真危险呢，啊，要安怎？哦，咱来看一下吼，这是一寡为越南遐摕出来、摕回来一个资料吼。这個、相片是迄当时蒋介石呢的军队呢来到越南海防，哦，伫遐一个迄个阅兵吼。啊，这是因的军队呢要进入。越南的首都河内的相片吼，啊，这嘛是咧兵啊，伫海防吼。啊，这张相片呢，中一个是胡志明吼，倒、
倒手瓶这位是啥？各位要看卖咧。这是伫越南、荷兰吼，因为这个日本军的受降的典礼内底，啥物人？各位，我想这个名恁一定拢知。何应钦无唔对，何应钦哈，这个何应钦伊的相片啊，啊，这相片呢，嘛是我为越南的图书馆，哎呀，因的博物馆摕转来啊，啊，这表示啥？种熟悉的呀，但是这熟悉为什么国民党唔敢讲？伊就见笑台语，他也敢讲。伊若讲落来，伊就突然讲，伊霸占台湾是非法的嘛，是无理的嘛。啊，咱继续来看啊。啊，迄当时呢，越南北部吼，就十六度以上是由中国兵吼来占领，啊，南部呢是由英国兵来负责接收吼，这是英国兵吼。啊，咱即下看这呢，这是这个越南的游击队因做的这个通报器啦，哈，用竹啊做的通报器。这通报讲哈，啊，这个、国民党的兵啊呢，哦，已经刷到什么所在，啊，伊要做通报的哈。啊，这是这个嘛是讲阮越南的迄个博物馆提供的哈。啊，这是这北游呢是这个胡志明哈，底下北分的这个是胡志明哈。啊，背后当然就是一挂帝国主义啦，哈，就想要占领越南的这帝国主义呢。啊，这胡志明在思考啊，哈。啊，这蒋介石的兵啊，失败呢，要咱来应付啊。啊，咱就来讲这个蒋介石的兵啊呢，伊派偌济人呢？派二十万，对这个芬兰哈，芬兰遐呢，派二十万的军队呢，去比较越南哈。啊，这二十万的军队去比了，发生什么代志？两大方面啦哈。第一方面就是蒋介石要求讲哈，诶，我这二十万的大军去比呢？伊毋是吸空气对我呢，毋是啉水对我呢，爱食米啦，爱食饭啦，爱有物件啦，吼啊！我的车要驶会行，要油咧，所以呢，你遐越南的米啦、糖啦、油啦，拢甲交出来，吼、哦！表面上讲啊，做听啊，我这二十万的人食的、穿的、用的，爱你买单啦，但是呢，多多预算，吼、哦！为啥爱多多预算？会当穷，会当加退寡当的嘛好，因为。国民党要打内战啊！迄当时1945年到1949年，迄四五当中，拄好国共内战啊！哦，因共产党甲国民党家己伫遐战甲，所以迄当时伊毋呐北涉咱台湾，哦，咱会记住无？迄个时阵，因来甲咱台嘛同款呢，甲咱的资源拢运去中国啊！所以你啊看，我以前我去听阮阿嬷阿公因伫讲，较早旧台币换新台币，讲40000块换1块啦。虽然我是毋捌经过迄段历史，但是阮阿公阿嬷拢经过啊。哦，是你看40000杯呢，物价碰开遐尼大，40000杯，咱即摆讲一个便当吼，50块尔嘛吼，50块一个便当，安尼啊40000杯等于一个便当变200万啦。各位，一个便当200万，你卖啊老啊厝卖，你看食几工？一工三顿尔，啊就无啊，哦。啊，同款呢，伊毋呐吞打咱台湾呐，迄个越南嘛同款呢，伊也要求讲吼，欸，你胡志明，你来卡手遮咩哈？我倒也袂起来，你著甲宣布成立越南临时政府吼，啊，你卡手遮咩呢？就不管安怎，你粮食交出来对啦，黄金交出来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胡志明要安怎？无法度啊，嘛是爱忍受啊，因为20万大军呢。哦，而且中国甲越南是无台湾海峡呢，伊用遐兵啊用白嘛，咱白过呢。哦，伊无像讲咱台湾海峡，佫爱有美国的军舰佮载，哦，佮爱有船开当管呢。哦，啊就中国甲越南自古以来2000年当中，中国不是嘛去欺负越南，哦，所以伊无法度，只好着要求人民爱甲食的、穿的、用的拢交出来，交蒋介石。啊，交出来了，当然在地当地人就无物件通食，啊，无物件通食安怎？会枵死啊！所以呢，根据越南迄边的统计，迄当时偌济人枵死，各位要看卖呢？差不多200万人枵死啊！200万人呢？迄当时咱讲咱台湾二八偌济人死伤，死去讲话讲2万3万啦，哦，准2万好啊啦，200万人枵死呢？等台湾二八死去的人100倍啦，哦，200万人夭死，哦，啊，这不是我有白讲哦，这嘛是拢熟悉的吼。前几年
有一个日本学者嘛去做这个调查，伊嘛出一本专册，就是针对1945年夭死人遐个代志，伊做真侪访问，包括遐死去个家属因个厝个访问啦，凶佫一寡较详细访问吼。过来吼，就讲除了伊要共抢夺遮个粮食吼，遮个资源之外呢，伊佫安怎呢？要介入越南个内政，伊会讲吼，你胡志明骹手遮咩呢？哦，无要紧啦。既然你都成立吧，成立民，你个临时政府无安尼，你政府的内阁官交一半出来，阁有你个国会代表嘛交一半出来，让一寡释出出来，啊，要啥？予亲中的越南国民党，蒋介石伫遐嘛扶持越南国民党呢，所以咱唔通讲国民党干呐台湾甲中国有尔，越南嘛越南国民党，啊、哦，其中有一个呢。因就讲吼，你也予这个黄海信的阮海城吼，黄海信的这个人做副主席，国家的副主席，等于副总统就对啊啦。啊，迄黄海信是啥？简单讲是越奸呐，哦，越奸呐，越奸呐，吼，就是讲，伊本身是越南人，无唔对。不过呢，伊较早嘛去参加这个中国的黄埔军校啦，黄埔军校、黄埔军校啦，哦，啊，我对国民党迄边去，啊，尾啊娶一个中国某啦，啊，当然尾啊。胡志明因摕着政权了，即个着流亡啊，流亡去中国啊，哦，唔敢阁踮越南住落去啊，哦，啊，所以呢，蒋介石着要介入人个内政，讲你释出来、让出来啊。当然，胡志明讲，哦，你安尼真过分呢，哦，人讲即、這个你主管也买，哦，人掠就拆，鸡仔鸟掠到无半只呢，哦，啊，你当着拢买，啊，主管也买，啊，含我内政你也拢甲我介入，要甲我干涉呢。啊，这若创无好，凡是安怎，真正着我变你的一个姓啊，变你中华民国的一个姓啊。所以呢，尾啊，胡志明呢，伊着用一部《苦肉计》《苦肉计》啦，伊着私底下去找法国谈条件。因为咱知影吼，伫1945年进前呢，即、这个越南是法国的殖民地，因统治要到100吨，吼，吼，要到将近100吨的统治之下呢。法国当然想讲，那战争结束了，会当继续来统治越南，哦，伊希望是安尼呢。但是，这个胡志明就抓到法国人这个心理，伊就去找法国代表讲，讲安尼啦，你只要，啊，你若有才调，帮我甲蒋介石赶走吼，我愿意加入法国联邦啦，变作你法国的一部分，啊，啊，但是呢，我有一寡自治的权利啦，等于讲我嘛有一寡，啊。我家己的财政啦，我家己的军队啦，吼，啊，你会当派，你法国会当派军队来，无要紧，啊，我变作你的法国联邦的一部分，哦，但是我有高度的自治权，但是先决条件就是，你要甲蒋介石请回去，哦，啊，这个法国听了感觉，欸，这袂歹哦，所以法国呢，伊就搁去甲蒋介石谈条件，伊讲吼，你安尼啦，吼，你即届来任务你不过是代表联军尔嘛。哦，啊！你的任务是啥？接受日本军的投降。啊，即摆日本军拢投降煞，你的任务嘛完成啊！你本来就应该爱走啊！你若欢欢喜喜甘愿走吼，安尼啦。过去中国甲法国签的一寡不平等的条约，一寡无合理的条约，拢准拄煞，咱拢啊切切哦，咱拢啊终止哦。啊，即个蒋介石听听来讲，诶，这嘛袂歹呢。一方面是反正我要爱的遐资源嘛拢退掉啊咧，啊，过来我这20万大军嘛要调转去拍内战咧，无留咧遮嘛浪费我兵力咧，哦，所以尾啊呢，伊就偏啊讲个好啦，啊无安尼啦，越南让予你，哦，啊我来转，哦，所以伊才过转咧1946年，差不多热人个时阵咧，才为中国撤兵，不，对越南撤兵转去中国吼，啊，咱即摆看这相片咧，这嘛是越南遐提供个吼。这是胡志明哈，啊，这是一个法国的代表，啊，这因就是伫1946年3月7日签订一个六三协定嘞，啊，签越南甲法国签的一个协定，就是到当时讲的，啊，同意越南成做法国的一部分哈，啊，当然这是胡志明的一个策略啦，伊想讲吼，你越南家己都集结干呐游击队尔嘛，啊，你游击队的训练。哦，甲组织、甲人数拢不如中国个，比中国较少咧。哦，你硬要甲伊博硬，要甲伊夹个时阵哦，哦，袂赢啦。哦，啊，若袂赢个状态之下，你要安怎？当然嘛，要借用其他外国个力量啊。
啊，上好借用伫迄个时阵就是啥？法国啊，法国个力量上好借用嘛。啊，伊敢真正是要争做法国个一个主地个州？其实伊个内心内底盘算嘛，毋是安尼。伊想讲吼，我先甲怎甲只赶走个了呢？啊，反正你法国个兵来，迄当时因有就达成一个条件吼，敢若15,000个兵啊，吼、哦、来越南。所以呢，伊想讲，反正我15,000个数量变较少嘛，法国兵从15,000，而且呢，你法国若要支援，要阁派兵来较远呢，路途较刁远呢，哦，真远呢。所以呢，伊先甲蒋介石赶走，啊，等蒋介石了呢，当然越南伊就阁开始准备拍游击战啊，所以1946年到1954年的时阵呢，越南就阁甲伊拍游击战，甲即个法国拍游击战，啊，当然就像胡志明讲的安尼。你法国兵无遐两遐尔远，无法度补给嘛，所以后来呢，法国竟然拍输，所以伫1954年的时候，伫迄个滇边府战役吼，迄场战役伫山区的战役内底呢，法国完全输啦，所以尾啊想讲啊好啦，算啦，安尼啦，越南互恁独立啦，唔爱插面啦，吼、哦、是安尼，尾啊法国甲退出越南吼、哦，大概历史是安尼吼。啊，我拄则讲的这大多数呢。拢伫越南的教科书内底就找有啊，啊，当然可能咱台湾人看无越南话啦，啊，好佳哉拄好我有学吼，所以我特别去甲查，伫因个高中个历史教科书就写第十二册吼，即历史教科书因个越南话叫历史啊，历史吼，甲咱伊嘛正讲吼，第十二册就是高三吼，内底呢伊遐有讲着吼，讲着1945年到1946年，迄当时越南个情景是安怎，啊，即嘛写着蒋介石。哦，派兵200,000哦，进入北部越南的北部，啊、所以这呢，不是我特别讲啊，这是越南的历史教科书拢有写，但是咱台湾人拢唔知，卖讲一般人唔知啦，甚至台湾足侪研究台湾历史的人嘛拢唔知啦，哦、啊我嘛唔知啦，是到甲他，我拄则讲，他10年前去越南做调查，真呛输去拄到一个越南的老兵，听讲起了吼，而且。知影，然后才开始学这些资料出来，哦，啊，所以呢，各位人也想啊，国民党为啥唔敢让咱知？见笑呆嘛，你这若讲出来呢，啊，就足明显的有对照组嘛，啊，是安怎伊无为台湾撤兵？是安怎蒋介石因颠倒过，甲规个中华民国呾搬来台湾？啊，迄当时好佳哉越南有胡志明呢，好佳哉胡志明甲因赶走，啊，若无吼，会反噬呢？中华民国迁首都，那迁对中，迄个迁对越南去哦，冇可能哦。反正因即卖就叫 Chinese Hanoi， Hanoi 就是越南的首都啦吼。袂像讲即卖叫 Chinese Taipei， 反正当时伊呐去越南特别 Chinese Hanoi 啊，哦，这嘛是有可能啦吼。啊，所以你啊两个甲比对的时阵，国民党的即个讲法完全就破去啊嘛。明明你台湾你就是来霸占的嘛，哦。你看，平平台湾到越南，迄当时你是负责来接收尔咧，啊，接收才会当变成换你是即个主人啊，啊，这嘛是历史教育的重要性啦。咱台湾的历史教育，所以你啊看，国民党就是惊闹开嘛，所以伊一代代人啦，拢用中国化的教育，无爱互咱学母语，干那要甲咱教北京话，无爱互咱学台湾史，干那要教中国历史。干那要教中国文化、中国地理，拢是中国个啊，大中国教育啊，伊就是要甲咱偷嘛，甲咱个为咱遮开始甲咱偷个，怎变为台湾人变做中国人啊？啊啊，有成功啊无？嘛算嘛真成功哦！你甲看即摆少年人，大多数真正就是讲北京话，啊无就是啊我们中国人，卡袂对着你我们中国人，啊这就是啥历史教育个问题啦。啊你看人越南是安怎教？人越南就是。历史教科书拢甲你写，所以你若有读过册的越南人，伊拢嘛足清楚的。各位，你若甲试看嘛，你若问讲哦，那咱厝边隔壁迄种越南新娘啊，吼，然后读到高中以上的呢，你若问讲啊，蒋介石会啥，一定知啊。啊，蒋介石好人啊，歹人，歹人，一定感觉蒋介石歹人，因为呢，蒋介石要霸占过越南，吼，啊，捌甲因的国父甲关过，所以伫一般啦，吼，越南的知识分子内底，伊拢知影。国民党是歹人啊，啊，蒋介石嘛歹人啊，哈、哦，唔信各位当去试看卖咧哦。好，啊，咱过来讲吼，讲即个胡志明呢，
当个九月初二吼，1945年九月初二，伊会宣布越南独立。啊、哦，啊了呢，第六天了，伊就阁随宣布啥？胡志明伊知影讲吼，一个国家若要长远，吼、哦，要当即个保持永久呢，毋是干呐政治上独立命啦，你文化嘛要有家己个主体性。所以呢，伊伫九月初二宣布独立了，过六天了呢，伊就阁随宣布讲要推行国民教育，而且这国民教育是啥？用家己的父母话，就是用越南话来推行。而且呢，汉字不爱用，伊要推行越南罗马字。为啥伊要改用罗马字？当然，这个越南的这罗马字呢，伊差不多17世纪的时候传教士就传入去啊。但是一开始拢是教会内底伫用尔啊、哦，开始较普遍伫社会上伫用，从20世纪以后的代志啊。但是伊正式变作官方的文字是1945年。胡志明开始宣布使用了，才开始，所以到今嘛才60几冬尔。啊，为什么伊要用罗马字，无爱阁用汉字？各位想看呢？为什么伊无爱阁用汉字？正简单的理由啦，甲中国切落里里里，文化上切落里里里。因为呢，咱先来看吼，法国人去占越南的时阵，上头19世纪尾期去占越南的时阵呢，因就发现讲吼。越南人受中国人影响太深了，因为越南人嘛是读4书5经啊，嘛是咧读孔子的物件、孟子的物件，吼、哦，嘛是拢伫遐认知错性本身。伊感觉讲越南人受中国影响太深的，啊，为什么受中国影响深？一方面是因为因都用走路在教嘛，过来就是啥，文字用汉字嘛，哦、啊，过来越南迄当时有科举考试，科举的科举拢考啥，嘛是考4书5经。啊、所以呢，法国人就有一个想法，啊，把汉字给废掉。所以法国人来的时阵，一开始就废汉字啊，包括后来把迄个科举的考试嘛，拢给废掉。啊，豆豆安尼学汉字的人，读4书5经的人就豆豆较少。哎、啊，法国的想法就是讲吼，那、哦、要把叫我开的汉字给提掉，让伊袂当读中国册，伊自然就甲中国较袂遐亲啊。哦，啊，然后呢，越南就你若即个汉字提掉，啊，伊若要用越南话的时阵呢，啊，就叫伊写罗马字。等越南人若用罗马字了呢，伊甲法国就会较亲近啦。啊，因要来学法国话法文嘛较简单，所以因迄当时因就有政策要甲汉字提掉哦。啊，所以后来呢，即、這个胡志明嘛是嘛有考虑到即个文化因素啦吼，伊、哦、想讲吼，你啊看，蒋介石1945年派兵去的时阵吼。伊行到底拢看有啦，你个扛棒拢用汉字写个，你个地名、人名拢用汉字写个啊，中国人拢看有啊，所以就感觉讲吼，我若甲你改做罗马字吼，你看拢无，你即摆行到底你嘛看无啦，啊，你要看我文献、看资料拢看无啦，上无你还阁学一两冬啊，看有咧，所以伊就坚持要废掉汉字，同款哦，咱来看19世纪尾期迄当时。日本帝国主义拄开始请赢的时阵呢，迄当时日本伊嘛是有几啊派吼，但是有关日本的基本吼，到底是要用汉字，还是要用卡纳，还是要用罗马字？19世纪的时候，日本嘛是有分三大派啊，其中的主张继续用汉字的，拢是啥物派？拢是军国主义派。各位家想，为什么迄当时19世纪尾期迄个日本的军国主义派拢主张用汉字？因为伊要打中国啊。伊拍中国较方便啊！伊若拍到倒伊个时阵，话人名、地名拢有法度，随记随抄，随拢看有。包括中国人个文献嘛，加减啊看有，至少伊会用汉字要看较紧啊。所以迄当时主张汉字个足侪拢是军国主义派啊！啊、哦，所以呢，为只共款哦，越南呢，迄当时胡志明呢，伊就感觉讲吼，我若继续用汉字吼、哦，虽然讲我即摆宣布越南独立，但是我若继续用汉字个时阵呢？在文化上哦，容易受中国的影响嘞。到较近其实嘛是呢，即卖中国因开始吼，因嘛开始会拍电影嘛，拍电视剧啊呢。按即卖电影、电视剧嘛，算即几十冬来呢，因为台湾嘛有跟遐个斗资源了咯，所以因即卖发电影嘛做拍起拢比台湾较好啊呢。因嘛开始安怎去倾销，伊学韩国啦，哦，把这电影来摕去越南免费互你放，啊，互你放，互你。敢那食毒嘞，互你个越南个少年家吼，看了惯势嘞，就去受中国影响。啊，摕越南放呢，现代片
各种品拢有啦。哦，所以即卖呢，我有甲调查哦，即卖真侪越南学生呢，因对中国历史顶多比越南历史较了解呢。啊，这毋是我家己黑白讲个，真正越南学生家己嘛安尼感叹，包括越南学者嘛安尼感叹，因为拢看中国戏出啊，中国个电视剧啊，哦，啊看中国电视剧了，无形中受中国影响啊，啊中国调工个啊，伊着免版权，电视互你免费互你看，电影免费互你看。伊目的就等你看惯习了，你就受我影响啦。等下有一天呢，若解决台湾问题了呢，后一个伊就要摕越南嘛啦。啊，中国人伊个阴谋就是安尼啦。哦，啊，所以当时呢，胡志明又是这个先见，伊唔呐考虑到政治上爱甲中国做切割，文化上嘛爱甲中国做切割啦，安尼才会当保障到越南啦。好加在伊当时就安尼呢，所以你看即卖拄到南海问题。咱越南敢甲你抢啊！啊，要拍来拍、啊。咱越南是安尼，咱是敢用家己的性命去捍卫家己的国家呢？啊，咱台湾呢？哦，讲到中国呢，皮皮喘，哦，就惊甲要死。咱越南是安尼，真正就甲越南、甲中国抢。啊，其实呢，嘛拢陆续拢有迄个细摊的迄个开枪，其实嘛拢有啊，只是讲媒体无报尔。啊，就阮所在，其实因内部嘛是针对南海一寡问题，嘛拢开枪过啊。啊、哦，真正有单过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迄当时胡志明伊就考虑着讲吼，政治爱切割，文化嘛爱切割啦，对越南较有保障吼、哦，所以迄当时就推行越南的罗马字吼、哦，啊，像这個、你看因伫庄卡嘛伫推撒吼，爱会晓读甲写，读写家己的母语，过来像这個、你看，这游击队因的游击队呢，伫路边吼荒郊野外。穿插伫边啊，伊嘛伫遐学罗马字，家己爸母话要哪读要哪写，人嘛伫学呢。但是咱台湾人呢，请问咱在座个，哦，你个母语不管你是台语也好，客语也好，还是讲原住民的话，你会晓读甲写你个母语，请举手者，在座几位？哦，一位尔，要甲一百个，结果干一位，你看一趴个人会晓尔啦。所以呢，有个人讲吼。啊，咱中文遐厚，英文遐厚，日文遐厚。毋过，咱拢无语的文盲啊，咱拢是母语的文盲啊。啊，当然，这毋是咱家己愿意的啦，这是因为过去着中国国民党剥削着咱的母语教育权嘛，要甲咱教，要互咱受母语教育嘛，要甲咱洗脑做中国人啊。哦，啊，所以才造成今仔安尼一派人会晓家己的母语读甲写呢。但是你看人越南当时。迄当时因还佫咧战争的时阵呢，人就有迄个决心。要把家己的母语保留落来，搁要学读甲写，哦，咱袂讲啊，我着惯势用法文啊，吼，无啦继续用啦。但是咱看，咱即马台湾足济呢，包括遐政治人物嘛好，包括遐所谓的独派的政治人物嘛同款呢。讲哦，啊，得北京话，大家讲惯势啊，咱着用北京话就好啊咧。啊，若安尼，咱着中国人惯惯势，咱是毋是话继续做中国人的下开奴隶就好？是安怎奈？相同标准，哦，政治上知影通就爱脱离中国，为什么语言甲文化就无要脱离语言、脱离中国甲，你就脱离这个中国呢？啊，所以你看人越南，哦，伫拍游击队的时候，人就安尼来伫维护家己的这个母语吼。这个越南呢，有一个历史学家吼，已经过身去，真有名历史学家吼，叫陈仲景吼。伊有写一本越南通史的册，真有名吼。伊算是第一本近代用越南人的观点，佮用越南罗马字来写的这个越南史的册啦吼。啊，这个陈仲景伊伫个大回头，迄本册大回头内底就咧讲啊吼，伊就咧感慨讲吼，过去呢，不管大人囡仔啦，若去读册，拢干学中国历史尔啦，拢无去学本国史啦。哦，啊，写诗、写赋、写文章，拢嘛是爱巩固中国个。啊，对着本国的代志拢无要提起了吼，啊，甲家己的历史呢，当作是无重要的，当作就是无路用的，啊、哦，你看越南人进前拄着的情形，拄好甲咱即摆台湾拄着拢共款，一模一样啦，哦，咱即摆拢学中国话，学中国历史、中国地理、中国文化尔，学到即摆咱拢完全无抵抗力呢。你啊看，人前一站香港呢，佮十几万人反对洗脑的迄、那个。中国的洗脑呢，伊迄不过是
要加一节课，叫啥物国民教育诶道德诶教育诶课尔，人着十几万人，佮足侪拢少年人起来反对啊，抗议啊。结果咱台湾呢，你看为国小甲大学啦，咱语文嘛中国语文，历史嘛中国历史啦，哦，啊地理嘛中国诶啦，甚至你看旧年哦，旧年呢，咱真侪本土社团去教育部抗议吼，要求着爱增加。即、这个母语教育的即个时数，爱规行咱母语教育即个权益呢。啊，教育部安那，中华民国教育部甲你讲吼，啊，迄若有兴趣，恁踮厝家己学就好啊。迄踮校教吼，会增加学生的负担。结果过无几工呢，教育部虽宣布讲吼，高中呢爱阁必修即、这个必选啊，必选即个中华文化基本教材，遐四书五经爱阁必选几学分，四个学分呐、啊。欸，那因卖吼，拢袂增加学生的负担啦。啊，那咱台湾人卖吼，讲啊，迄增加学生的负担，你看这恶起来无？而且伊完全拢无照因的程序来呢。哦，伊就是教育部先定落了呢，再去叫各级的单位呢，叫去开会，啊，甲七卡村啊，甲通过安尼。你看，高中必修四个学分呢，结果有学生出来抗议无？无啦，刚迄几个社团百几个伫遐抗议呢，人香港。十万几个人呢？十万外个起来抗议洗脑的，结果你看咱台湾人，迄样洗六七十档了呢，含咱逐工伫食毒都拢毋知影，都已经骗袂出来啊，骗袂出讲有毒啊。啊，你甲学生讲的时候，学生讲这老师意识形态啦。我定伫校嘛，和学生讲，哦，这老师意识形态。啊，到底是啥物人意识形态？吼，这要各位家己去判断哈。所以这就是。咱台湾目前的处境吼，啊，当然咱未来呢，这拢爱处理啦吼，未来这拢爱来处理吼。啊，接下来呢，咱特别来讲啊，台湾呢，台湾的情形是安怎吼？我调一下档案先吼。咱台湾呢，这个真侪人呢，吼。拢想讲，而、欸、且到底这台语是会当写一下无，会读一无，会写一无？啊，当然有啦，吼、哦，有的人讲啊，台语啊，是要哪写，啊要哪读，台语敢有写的书写历史？哦，咱印象中都拢无咧。当然，你若是。读国民党的册大汉的，当然台语就无书写历史啦。但是你若毋是读国民党的册大汉吼，你阁读其他的册，你就发现其实是有的啦。哦，其实是有吼，咱来看嘛吼。台语文学当然哦，用台语来写是台语文学吼。啊，若客语文学用客语来书写吼，就客语文学吼。啊，台语是变哪写？哦。即卖目前有三大种啊，哈，一个是讲你全部用汉字来写，哦，另外一种呢，全部用罗马字，哦，啊，全部用罗马字，这毋是即几冬才开始有诶，即百外冬前咱台湾就有啊，哦，啊，过来另外一种就是讲汉字甲罗马字合咧用，叫做汉罗合写、汉罗合用诶方式，哦，啊，咱即卖来看卖咧吼，比如像古早民间诶一寡歌册，哦，像即种咧。即个汉字书写吼，啊，当然，咱伫读个时候，你得用即个汉字，用台语的方式来读啦。啊，客语嘛，客语的写法吼。啊，即个台语的时阵呢，你得用台语的方式来读。啊，你若袂晓台语的人，当然你会听无，你会看无啦。看起来个别的字是看有啦，但是规段话你得无了解个意思啊吼。诶、欸，这是好心网啊，大正歌吼，来讲啥物歌遐趣味？未念先甲恁通知哈，用无论啥货有性地，好心网啊去冤家，啊，这是传统的这个歌词汉字的用法哈。啊，过来全部用罗马字书写嘛有呢，啊，像这种啊，啊，创世纪哈，圣经，啊，台语的圣经，啊，甚至台湾的报纸、上早的报纸、第一份的报纸嘛是用台语罗马字做书写哈，啊，这拢百外当前就有啊。哦，唔是即卖较做出来吼、哦。啊，汉罗的风声呢？啊，像即种故乡的残垣。啊，有的人讲啊，为啥要用汉罗？因为吼、哦，咱即卖受到中华民国甲咱头六七十档了呢，咱拢惯习看汉字啦。
形容要叫咱全部看罗马字，可能袂惯习。所以即卖着即几十年来呢，就开始有人主张讲，无安尼啦，咱暂时用汉罗的方式吼。啊，汉罗呢，都你若写出来汉字，你用汉字写；啊，若写袂出来有争议的，你着用罗马字来写。啊，伊的大原则是安尼吼。所以像这呢，这是这个作家哈陈明仁哈所写的这个故乡的残垣哈，伊讲白灵犀，脚长长，想欲烧酒问，你来来去去会当飞偌远？敢会飞过阮故乡的残垣？啊，如车路高长长，想欲烧酒问。你圆圆歪歪会当行偌远？敢会飞过阮故乡的残垣？自阮离开了后，故乡早着趴远，简单剩着一曲干万花。自阮离开了后，故乡早着趴远，简单剩着满腹心酸。十五暝月光光，照阮窗仔门。月娘啊，月娘，会当照偌济？敢会照到阮故乡的残垣？啊，这是即摆即二十年来呢，大大较普遍的汉罗合写的方式。啊，这种方式等于是啥？类似日文啊，日文有汉字甲卡纳连做伙写的方式。啊，当然有的人讲，啊，你这汉字甲罗马连做伙吼，安尼看得怪怪呢。其实这是惯习的问题啦。你若看久就好啊。你日本的当初时汉字甲看南州嘛是，人嘛讲哇你这不伦不类，嘛讲哇你这看到眼药眼药哦，真乃汉字甲看南州会，但迄是一个惯习就好啊。哦啊，所以即卖呢，真侪人嘛开始用这种汉字的方式来书写。啊，不管安怎，这三种拢会使。哦，就你若惯习汉字，你用汉字；惯习罗马字，你就用罗马字；啊，惯习汉字，你就用汉字。总是呢，希望大家道道啊吼。北京的卖甲用啊啦，咱用咱家己的母语，吼、哦，咱的原住民的族语，咱的客语，咱的台语，咱尽量恢复用家己的母语吼、哦。啊，这个认真讲呢，咱台湾话、台湾语文的书写历史呢，比中国五四运动搁较早啦。啊，但是大多数拢唔知，包括去年，吼、哦，我家抗议迄个黄春明先生呢，伊嘛唔知咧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。咱即摆来看一下吼，即、這个是安怎讲？即、這个咱台湾的即、這个台湾语文的书写历史，其实真得比中国白话文搁较早。各位，中国五四运动开始白话文运动是当时1919年啊，所谓的五四运动才1919年呢，1919年才开始白话文运动呢。伫迄进程呢，因主要拢是知乎者也，拢是用文言文呢。但是咱来看一下吼，台湾呢，这个早前呢，真早以前，有关台语的罗马字、台语的白话字，都已经真侪吼。咱这样看，比如讲，像这是教材，哦，啊，过来字典嘛有，哦，字典咱这是经几本啊吼，做代表吼。像这呢，1873年，哦，厦门音，迄个厦门大书店，哦，就是台语甲这个英语对照的，哦，啊是讲呢。像这呢，第一本伫咱台湾家己出版的这个迄个厦门音新字典吼，全部用白话字，啊，中间再附一个汉字，这啊，这伫1913年哦，就出版的，到明年拄好100年哦。啊，这伫台南出版的吼，啊，过来，咱台湾上早的一份报纸呢，《台湾府城教会报》，1885年。请问迄当时敢五四运动啊，也袂呢？啊！中华民国刚建立吧，嘛也袂呢。中华民国也未出世的呢。迄当时还阁大清帝国的时代的呢，咱着用白话文的话，台湾府城教会报完全拢用白话。啊，这呢报纸内底唔通想讲啊，这可能拢甲宗教关系呢，不一定。哦，伊内底足侪啦，内容真侪吼。譬如讲小说嘛有咧，我看这是日本的怪书。哦，这是白话小说，1886年的第小白话小说，哦，啊，这个白话小说呢，伊是咧讲啥呢？伊这是咧讲哦，有一个人呢，
去女社遐过暝啦吼。啊，女社过暝时阵，伊就交代迄个女社头家讲吼，头家啊，啊明仔载吼，早起你甲某恁靠一下吼，我有要紧的代志吼，爱出门去办。啊，即个头家就甲应好。啊，过顿工天一个光，头家要甲某恁靠哦。啊，因为古早迄当时也无电话啦，要某恁靠你来去用弄门的哦。啊，所以即个头家就行到即个人客门口口，就要甲弄门的时阵呢。诶，啊！即位窗仔边个影迄边呢，煞发现讲哦，即个人家伫困，啊有狐狸个尾溜吐出来呢，迄被单下面有迄狐狸个尾溜吐出来，伊想奇怪，啊，即是人，啊是狐狸精，哦，啊伊着惊惊呢。不过哩个呢，也是甲哭哭弄门着迄边啊吼，啊弄门一个迄边了呢，伊着讲话皮皮喘，啊即个人家问我头家你是安怎，安尼皮皮喘。啊，头家就讲吼，啊，我拄只要起来时，看到你有狐狸的尾溜啦。啊，你到底是人还是狐狸精？哦，啊，这人客讲，啊，既然这秘密都互你发现啊，我就老实甲你讲，我是山顶来狐狸精，无唔对哦。啊，安尼啦，你拜托你帮我保守这个秘密，唔通甲人讲哦。啊，你若帮我保守这个秘密呢，来甲你报答，啊，要哪报答？你到吼，你若摕十块银。去庙里添香香遐，甲囥咧，过顿工互你变二十块，啊，若囥二十块，过顿工互你变四十块，哦，用安尼方式呢来甲你报答哦。啊，即个女社头家想讲，真有影啊，啊不哩过呢，伊嘛想讲吼，无我猛试看卖咧好啊啦，反直也无败害啊咧，所以着一领金十块银咧，去庙里添香香遐，甲囥咧。过顿工去变偌济？诶，变二十，自迄二十搁囥咧。过顿工去搁变偌济？诶，变四十。诶，伊即个头家想讲，即真正哦，狐狸精要来甲报答无吼？无安尼呐，囥较济好啊。无安尼十块、二十、四十变吼成万，无啊囥一个一千块好啊吼。所以着搁银一千块甲囥咧。过顿工去变偌济？诶，啊两千块较会无去。伊讲奇怪，哪会无去？伊讲啊，无阁试一届，阁囥一千块，过顿工阁去，嘛是无去。尾啊，伊只啊，伊拄着骗神啊，拄着诈骗集团啊，根本都毋是狐狸精，伊用骗钱啦。所以吼，百话当中，咱的祖先就用白话小说，甲咱讲爱注意骗神啊，毋通用骗去。但是你看一百当来，嘛是不是互人骗钱的啦，骗身躯的啦。啊，上海是用骗选票的啦，哦，选票嘛用骗去的嘛有咧，哦，所以你看，这就是咱民族性，咱互骗唔惊咧，哦，啊，这确实爱改啦，吼、哦，咱的祖先甲咱讲啊咧，哦，你啊看，这1886年、1886年咧，中华民国都也唔知影是倒位的咧，哦，咱就用白话伫写作啊，用白话伫创作文学啊，中国人因白话文学是当时咱拄则讲五四运动。乌色胡适因遮人才开始讲啊，来哦，咱用白话文来书写。1919年啊，迄中华民国成立了几啊冬了，才开始有迄个觉悟呢。咱台湾早三四十冬前，咱都已经用白话伫写作啊，办报纸呢。过来，这报纸内底嘛有，譬如讲，伊嘛翻译个，翻译欧洲的一挂民间故事，一挂囡仔故事嘛有呢。譬如讲，台语版的《灰姑娘》，有人看过无？啊、哦！我想大多数拢毋捌看过，我以前嘛毋捌看过。我若无接触到遮个资料，我嘛毋知影讲有遮济物件。台语版的《灰姑娘》，1915年，伊嘛翻译出来吼、哦，叫做土炭，土炭，对，吼、哦，因为灰姑娘到底卖土炭，啊，所以面乌乌，啊、哦，所以呢，伊无讲伊是灰姑娘，灰姑娘迄都毋是台语的，灰姑娘迄是北京话，伊讲土炭，啊、哦，你来看。咱迄当时就甲欧洲文学的交流就有安尼，哦，咱就甲世界文学，哦，世界民间故事、囡仔故事，就甲翻译过来安尼。啊，迄当时中国刚五四运动啊，嘛阁也袂呢，哦。过来，除了短篇的之外，长篇的嘛有呢。像这啊，郑克盼出师线，1926年，哦，几本的小说，哦，拢用白话字、台语罗马字写的。过来。像这呢，蔡培慧啊，1925年所出版的《十项关键》，十项关键，十项关键，伊这是文化评论的册，
吼，嘛是用罗马语写。哦，伊个十项关键就是讲，咱台湾文化要安怎发展，台湾文化是安怎来袂发展？伊提出伊个一挂十大个看法啦，吼、哦。伊针对比如讲罗马语啦，还是道德教育啊，啥物啥物，伊十大看法，吼、哦，啊伊个提出伊个一挂看法。1925年就出版啦，规本册拢用罗马语写，用台语白话字写，啊、哦，文化评论个册。过来，医学个册嘛有呢。啊、哦，1917年戴荣修啊，伊、哦、所写个内外科看护学，你也看，中国人搁咧知乎者也，也袂讲是运动，咱就已经用台语罗马字、台语白话字来伫编医学教材安尼。你看有先进啊无？中国人搁伫遐高草药，你搁遐高药膏个时阵，咱就已经有现代医学个概念嘛咧，就医学课本安尼。啊、哦，啊，搁来数学课本嘛有。啊、哦，像这1897年必选的初学，教你安怎算算术，啊、哦，安怎加，安怎减，安怎除，安怎除，哈、哦，拢有嘞，哈、哦，像讲计数的法度要哪计数，啊，这数学课本嘛有呢。1897年呢，中华民国还未成立之前，哈、哦，咱就已经嘛有数学课本来呢，咱就伫用来呢，啊、哦，啊，其实还佫真侪啦，哈、哦，因时间有限。所以咱就干呐简单小改一下尔吼。啊，咱拄则讲的遐呢，包括迄个台湾府上教会报，包括遮个作者小说啦、文化评论册啊，咱遐呢，后来呢，伫旧年呢，啊，即、這个咱就出版一套即个台语白话字的文学选集，啊，这是由即个国立台湾文学馆委托我遮做的吼。阮、啊、就为甲遐尼侪册几百万字的迄个拣出来。经甲文学较相关的啦，因为这是文学馆出钱哈，所以阮就经一套五本哈，真侪这套五本内底有文化论述啦、翻译的文学啦、诗歌哈，啊个小说剧本，啊个来散文，啊这五大本呢，一套五本，拢总差将近2000页啦，啊咱就甲遐浓缩出来，因为我想讲吼，现代人你怎啊要叫伊甲你看遐个物件，为遐几啊百万的字内底甲你去找物件？迄找无啦，哦，恶找啦，所以咱就先帮国建出来，然后甲出做这，拢总将近2000页。你啊，遮呢，咱阁有设定吼，迄当时咱建的时阵年代呢，大多数80%以上拢是雕工建1920年代以前，就是比中国五四运动更加早进前呢。咱台湾就已经有真济文学的成就啊，啊、哦，真济用台语白话语来写作来论述，而且。文献的资料出来啊，啊！但是呢，咱的教育敢要甲咱教？无啦。甚至上恶之类是，当咱已经甲这物件拢甲公布出来的时阵呢，这个中华民国伊的教育嘛是刁工甲咱暗砍掉的。譬如讲，去年呢，这黄春明呢，迄件代志啊，拄好咱今仔毛就学员啊，有讲起着哈。黄春明迄件代志是安怎呢？我嘛小可补充一下哈，凡是有个人无讲足了解啦哈。就是去年呢，去年的时阵哈，黄春明是一个台湾的老作家啦哈，差不多70-80岁哈，70几岁哈，啊来个台南演讲啊哈，啊演讲的题目呢是啥？叫做台语文书学教育的商榷啦。啊，啊伊这个演讲的时阵呢。你若讲就事论事，就好好啊讲哦，会当批判无要紧啊。你讲对爱解释嘛无要紧啊，但是伊都毋是呢，完全从头到尾拢用负面的啦，拢负面的，哦啊拢是不实啊、哦，无实啊、哦，无老实，你共扭曲啊，哦，爱在伫遐骂啊，然后骂讲啊，哎，无去教无需要啦，啊踮厝家己讲就好啊咧，哦，啊台语也无多写啦，台语要哪书写，台语要哪写文学。无可能啦，无法度啦，嘛无需要啦。啊，台湾人若要写文学，就安怎？爱用中国话啦，爱用中文啦。大概主张就安尼啦。啊，过来，你若讲好无要紧，你有你的言论自由，你当好好讲。伊毋是啦，伊讲吼，啊，像迄啦，啥物郑良伟啦、洪伟仁啦，遐搞那些搞台文的吼，都不伦不类啦，就开始骂安尼。哦，啊，我拄好伫现场，伫遐听骂半点外钟啊，当我听了足袂爽的啊，讲啊，太有人个呢。哦，包括互伊现场，互伊骂着即个人，无法度解释啊。啥物郑良伟、洪伟啊，啊好佳哉，因拄好我捌的，我拢捌因啦。
啊，我讲哎，爱讲指控的拢唔对嘛，完全拢唔是事实的，所以我就提海报吼，甲抗议啦。哦，我就提海报吼，伫台仔骹，我坐伫遐，我海报我用中文甲台语相译的吼，中文写讲吼，台湾作家不用台湾语文吼，啊，却用中国语创作可耻啦，哦。啊，台语我也写，用台湾语写讲，台湾作家爱用台湾语创作啊、哦。啊，当然，伊台语看无啦，伊爱看中文啦。嘿，啊，事后有一寡媒体讲吼，啊，我要甲抗议，我反对用中文是安怎，搁用中文？啊，我若无用中文，伊就看无咧，伊就台语的青面牛咧，较我多。啊，所以我只好着用双语的啊。但是有媒体，台湾媒体做恶事咧，话拢甲扭曲啊，讲我干呐用中文，无用台语的，其实我是双语的啊，这拢有相片做证据啊，哦。好，啊，伊当然就足生气啊啦，哦，伊看到了就，我啊冲来要甲拍，啊要啊就伫遐骂就对啊，哦，就像安尼冲来啊就甲扯干胶啊，哦，爱扯阁用北京话甲扯呢，唔是用台语呢，哦，伊用北京话骂五字经的啥物啥物出年啥物回血啊，哦，啥物妈的啥物回血，哦，咱拄仔有学员吼，对伊较了解吼。罗东街吼，建后台湾大学，考入台湾大学，伊一个尔，啊嘛是，只尾啊，留美威斯康星大学博士，伊都真不满都对，啊，伊都是阮先生的一个什么，伊甲做家庭教师，教袂行啦，教袂行吼，读了七个校，判无毕业。啊，真自卑，感真重，都对。所以，佮亲像50万，拢会安尼拼多啊，拼伊啊，安那真安那样讲，不正常，都对了。啊，拄去伊去互拄着，我是甲恁讲吼，伊较歹运去互拄着，迄毋是人，迄都阮先生过身拍手抱啊，讲应该。迄是堂哥呢，伊堂哥呢，阮人是伊堂哥，即辈小弟都对。啊，规即嘛规家族的人拢无介来往，拢无。他这一个嘛无，伊家己拢住宜兰，无甲我住做伙，安尼吼，啊自己搞自己的人生，恁大家拢我骗了了，什么意思？文学家啊，台湾人安尼遮笨蛋吼，迄讲文学家很要命，真的很要命。啊，多谢咱这个歹势要哪称呼？迄、那个啊黄太太吼，今年80岁安尼。看，阁真勇敢吼，啊，专工阁为美国转来吼，咱想阁再抱声个，感谢者吼。哎，真多谢吼。其实我之前嘛，甲黄太太无熟无识啦，啊，真多谢咱黄太太呢，讲出事实的话吼，替我澄清。啊无吼，媒体拢讲是我去，啊，才遮少年，啊，去共挑战，啊，去啊共乱，去共捣蛋呢，哦。好，真多谢，拄好黄太太吼，甲咱做只澄清吼。所以迄天呢，伊家己就无修养吼。你若好好就事论事，你讲台语问题爱改善，咱嘛拢 OK 嘛吼。啊，毋是啊，你扭曲事实，讲台语问也无书写历史啦，还无多写啦。我明明都毋是安尼咧，明明咱拄只过嘛看，百外当前咱台湾的报纸，包括遐济成就拢有，甚至个浓缩出来一套5本。啊，遐物件伊敢拢毋知，也是天生调甲毋知。我拄仔嘛讲，迄套册阁是台湾文化馆委托我做诶呢。而且人台湾文化馆则阁一个常态展，台湾母语文学展诶常态展呢。伊去文学馆演讲，竟然也无去行行看看诶。哦，人遐着母语文学展，包括台语、客语、原住民诶，诶母语书写诶文学，拢伫遐展览嘛。啊，伊可能想讲伊上敖啊，无需要去看啦。哦。啊！结果来到遐时阵呢，是伊先来共踢馆呢，是来遮咧共糟蹋呢。结果媒体拢讲我去共踢馆啦，有诶媒体甚至黑白报报讲吼，我一去就共伊闹啊啦，人拢也袂演讲，我就随共伊闹啦。我都太安尼，我坐伫遐听半点外钟呢，哦，听甲袂做袂落啊，袂得啊，讲啊太安尼黑白共骂啦，哦，啊我牙白啊，我嘛无甲
嘛无甲组，无甲抢麦区呢。我是只样风都提摆呢，讲也袂使啦。讲后来衫阁脱落呢，讲要冲来甲我拍你只，吼哦啊，所以实在是足无理啦。啊，当然后来我就甲过啊啦，哦，过为公然侮辱啦哈。啊，第一届时阵呢，公然侮辱成立，吼啊判要罚10,000块啦。啊，当然迄边检察官替伊上诉啦，吼、哦、啊上诉第二届了呢。嘛是够有罪啦，嘛是成立，但是呢，讲免罚啦。啊，这法院都讲歹听，都国民党因兜开的咧。哦，有罪啊，讲免罚啦。哦，啊，伊的理由讲吼，啊，得吼体谅伊呢，对台湾文化有贡献啦。哦，啊，过来讲，迄是我蒋渭文先甲伊挑衅的，所以伊是正当防卫，所以免罚无要紧。哦，各位是啥物人先挑衅？伊来台南。先讲这个议题呢，而且伊当初是要来讲这个议题是工作人员，台湾来管的人都甲建议讲，唔通讲这个议题，人都甲建议过啊呢，爱讲硬要讲，啊个硬伫遐骂，所以是照讲要挑衅，是伊先讲挑衅的呢，哦，了我才甲提海报甲抗议尔呢，哦，啊竟然讲是我先甲挑衅的啦，足奇怪呢，好啦，啊不管安怎，啊既然你都有罪啊。所以你嘛爱罚，上无你罚1块2块嘛无要紧啊。竟然讲免罚啦，哎、欸，啊那安尼吼，即摆中华民国伫即个马英九先生执政之下呢，足侪人食袂饱呢。你看有诶枵死，有诶安怎倒去共偷摕物件呢？啊那安尼啦，都因为都三顿食袂饱吼，啊咱来共偷摕物件，甚至共抢劫，嘛应该法官嘛爱判我无罪。那照伊诶逻辑啦。我嘛高不以种诶，我都食袂饱嘛，所以我只爱共偷来共抢啦，敢会使？哦，啊，都因为安尼，所以吼，大家拢会当甲扯干交卖救，对无？啊，若这样讲，啊，公然侮辱罪，你都废除啊咧。他有迄个讲有罪啊，但是讲免罚咧，啊，无多啦，啊，法院已经倒开诶啦，无要紧啦吼，咱小心来一个，小心来一个。后盖呢，这念你咱都爱有迄个啦吼，转型正义爱做吼。啊，这是你也看，互遐统派媒体甲铺甲讲文学大家的人，真正咧，遐连啥物报的，中啥物报的，拢咧甲铺讲这是文学大师啦。哦，啊人讲啊，穿美国西装较紧啊，就大师啊咧。哦，要大师就穿美国西装。哦，啊伊就是安尼啊。结果呢，伊佫讲一个话咧，讲台语无多书写啦。讲你若家己无爱写。无要紧，咱嘛尊重。你要去做中国人，你要用中文写，迄个嘛尊重你。但是你要尊重阮台湾人，要用家己的母语的权利嘛。我要用客语，用原住民，用台语，这是阮家的代志啊。你甲我管啥？你甲我偏向啥？但是伊就是安尼啊。哦，啊你若讲好啦，你作家你唔知呀？好啦，作家唔知呀，嘛算原谅你啦。啊，你研究者敢会使唔知？都袂使啊咧，研究者就袂当原谅啊咧。各位，迄件代志了呢？媒体嘛去采访迄个陈鸿明啦，啊，陈鸿明是啥？啊、哦，较早捌做过即个民进党的文宣部的啦，但是搁较早进前是国民党的，伊家己嘛讲啊，吼、哦，伊变来变去的人啊，啊，即摆是伫政大台湾文学所的所长啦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就徛记者就访问啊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嘛出来呢，伊就发表意见啦，当然就是骂我就对啦，吼、哦，啊，伊的。言论大概我归纳起来，他四点啦吼。伊讲第一点吼，台语都无文学咧，台语透文学，台语干呐口语尔，是要哪写文学？伊作为台湾文学所的所长，甲你讲台语无文学。啊，我拄只遐举例的迄个是一部分尔呢，还佫真侪呢。你若有闲，各位若有闲去台南台湾文学馆遐甲参观一下，吼、哦。遐看偌济资料就好，遐足济呢，哦，但是呢，伊身为政大台湾所长呢，甲你讲哦，台语无文学啦，硬甲你讲白贼啦，你看恶一无？过来，伊讲哦，这台语霸权啊，伊讲哦，这是台语在欺负北京话，笑死啊！这人咪是讲哦，即摆台湾甲中国冲突，人讲这台湾在欺负中国人，台湾在欺负中国，看你讲有道理？啊，即个人咪是讲，人一个小姐吼，伫路边行，啊，拄着歹人，拄着歹徒呢，要甲抢钱，啊，要甲抢劫，甚至要甲劫财劫色呢。啊，咱小姐都官大爷退起来，甲抵抗一下，甲猫一下尔呢。结果一个歹徒讲吼，你暴力，我要甲你告啦。会安尼讲有道理？
一个土匪要共抢劫，你是甲你抵抗尔，竟然讲吼要共告啦，啊结果反而阁受理啦，阁讲吼这小姐唔对啦，安尼敢对？吼、哦，啊这足无属于呢。咱台语、咱客语、咱的原住民族、咱的母语是用糟蹋甲拍伫涂骹，强要翘起的呢。伊竟然讲咱伫欺北京话啦！嘿，咱即个规个教育体制、规个民营体拢是北京话呢，爸爸呢，竟然讲咱伫欺北京话。你看这即个人，敢有资格做台湾木栅所的所长？过来第三点，伊讲吼，这窄化台湾文化啦。伊讲吼。咱爱心胸广阔，要接纳华语，接纳中华文化。我你要接纳迄领导的代志，我无要甲你干涉。但是我心胸搁较宽，我要接纳台语文化，接纳客语文化，接纳原住民的文化，为啥袂使？为什么我接到遮尔济接到遮多元的，颠倒甲讲我是在化台湾文化，我是恢复台湾文化多元的面貌、多元的面腔啊？为啥唔对？是安怎都互你污名化？吼、哦，甲咱讲，我这颠倒是单一的，颠倒是独裁，颠倒是单一的，那会对？我伊是头壳破的哦，这只基本的，我真怀疑伊是安怎做到政大教授呢？这应该爱甲查呢，后盖应该爱甲查呢，是毋是？咱敢知影吼？政大的党校呢，爱当做到党校党部啦，所有所长吼，真怀疑，这内底毋知有啥物利益无呢？包括呢，伊伫一挂中啥物批的媒体顶头，拢阁有专栏呢。逐礼拜拢转换呢，迄当时阁写过人爱转换，定骂我呢。哦，讲我安尼袂使呢，啊，拢讲伊只论点呢。啊，过来伊第四个论点，伊讲吼，安尼没有沟通平台啦。讲吼，你讲台语，伊讲客语，伊讲原住民话吼，安尼袂沟通一搭，大家拢讲北京话就好，较会沟通啦。我若爱整阿妈，无咱规个拢讲英语，咱大家讲英语，就爱全世界较会沟通一嘛，对无？啊，规个讲英语就好啊咧。我这是啥物逻辑啊？我奇怪，安尼咱做个教授，以前啊，咱做个教授哦，咱在座大家拢来遐做校长啦，好啊好，大家拢来做校长对无？我这会当做个教授，我真怀疑呢。所以后来呢，伊有两届过来台南演讲啦，哦，我拢去甲问问题，甲抗议啦，伊拢点点唔敢应啦，我着甲质疑嘛，伊拢唔敢应啦，啊，着讲袂出来啊，我质疑拢对个啊，啊，好死唔死着安怎？因为像伊前届呢。伫台南演讲啊，吼，伊伫遐在咧讲吼，伊后来为国民党转变甲民进党变党外吼，伊党外运动吼，意思讲甲讲台湾的民主化吼，伊外贡献就对啊啦。啊，拄啊好呢，我安怎捌陈鸿明呢？拄啊好九零年代时，我是拄啊读大学，迄当时呢，伊拄为美国回来，哦，啊，迄当时呢，我伫淡江大学读册。啊！我有创一个台语社，迄当时拄改良无偌久吼，啊，阮着伫下行，我着创一个台语社，啊，专门研究台湾语言啦、历史文化吼。啊，阮知影伊较早读历史个，啊，迄当时伊拄转来时，当然看起来形象还阁真进步、真民主化个吼。爱、啊、来，阮着邀请伊来讲台湾历史啦，啊！啊，我真印象阁真深，二十当前啊演讲哦，我阁会记住，伊讲个台湾历史两点嘛，台湾历史呢。当然，迄当时呢，伊讲吼，台湾人爱用台湾的史观来看台湾历史，哦，过去国民党诶，迄拢甲推翻，啊，中华民国迄嘛是外来政权，即拢甲推翻。较早是安尼讲诶呢，结果即摆呢改口啊，即摆讲吼，卖去讲中华民国是外来政权啊啦，咱爱承认中华民国啦。伊即摆就安尼啊呢，啊，包括去年选举前，伊都拢安尼讲啊呢，哦，伊讲这已经毋是外来政权啊啦，哦。啊！伊包括伊个史观嘛，拢开始改变啊咧。过来第二点，所以第一点个伊无变，二十当前伊就是安尼啊。到较近啊，第一点有变啦吼。二十当前伊讲中华民国是外来政权，但是即摆个改变啊，已经接受中华民国，即已经改变。但是第二点呢，伊就无改变。迄当时我阁有印象，我有甲问，啊，台湾文学到底有台语个文学无？啊，台语会当写作无？台语会当变作文学个语言无？二十当前，伊就讲袂使啦，无法度啦，无法度嘛袂使，嘛无应该啦。我讲奇怪咧，啊，你都二十当前遐有台湾意识，啊是安怎来讲台语无文学？哦，所以第二点咧，自头到尾拢无变，到到即摆嘛同款咧，佮讲即个话，甚至伫媒体顶头讲吼，迄台湾文学呐一定爱用罗马语写，剩两页尔啦，讲迄文学剩两页尔，我讲
看有影两页。拄只我有各位看，迄选集，咱选出来就将近两千页呢。伊家己讲了两页呢，你要看，这人白白薄要甲你甲乌呢，哦，硬硬要凹呢，公然讲白惨呢，爱拢袂红，面拢袂红呢。我讲，你若讲黄春明身为作家，人无研究，唔知影，还有咱个人管着。你研究者呢，自称是台湾遐研究者，佫是自称讲是国内第一把交椅的呢，讲上来上厉害上牛的呢，结果竟然是这种这反动的话啦，你看这有悲哀无？啊，莫怪咱做甲政大台文所的所长啦。啊，这就是目前足侪学校内底台湾文学系、台湾文学所的问题啦。哦、啊，即有机会连讲呢，各位若上高级班的时候，咱才过来讲到这个问题。啊，即未来拢是咱的教育正常化、教育台湾化，未来爱处理的、爱转型正义的。像这种，即后盖讲，干咱各位教册，我看爱叫伊扫便所啦，真正的太可恶的呢。哦，嘿，扫便所也无资格吼。好，以上呢，包括呢，像拄只我拄只讲的遐争议吼。迄主办单位拢录影呢，但是阮事后要求爱公布，拢唔敢公布啦。后来是甲法院，迄法院甲过审，遐法院甲调资料较调出来，你知？到今伊网络人拢唔敢公布，后来阮有甲公布伫 YouTube 顶头，就是发生争议的迄个的情形，到底是安怎哈？黄春明是讲啥物话？啊，为啥奈要互抗议？即个人趣味上 YouTube 去看啊，你也拍。五二四五二四台湾事件，台湾事件 ，YouTube 去查就有啦吼。包括咱有迄个演讲的内容，伊逐字稿咱都嘛甲公布出来，因为主办单位唔敢做，唔敢公布嘛，伊就惊嘛。伊讲啊，这若公布出来就漏开啊咧，是非上对上唔对就随便聊啊咧。啊，因就爱甲暗藏起来，安尼因媒体太早继续对政委们甲抹黑啦。啊，好啊，这是以上呢，这是针对这吼、個，就是讲。无论咱台湾作家啊，即个研究者，竟然对咱家己台湾的历史啦、文学啦、语言拢无了解，啊，这是过去中国国民党外来统治所造成的后果。啊，这未来咱来斗斗啊，哇，爱甲改过来哈。好，啊，这早起呢，因咱时间真有限哈，无咱就先讲到这。啊，若有啥问题，等下食饭时间，大家再过来讨论哈。多谢大家，请起立。今日，一楼用餐。